但只有我帮你欺负别人的份儿，绝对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。
过量，我凭什么去喜欢你？你不要嫌弃我好吗？大不了我不坐这个守护者了，我不要去摧毁什么吃魂石了，我们两个以后永远都在一起，好不好？相伴，我与阴邪，今日娶于阴男为妻，此生此世，生生世世。